一个视频告诉你古法石灰的所有优缺点。它呢是一种天然石灰岩加矿物的环保型涂料。很多小伙伴认为它和微水泥和乳胶漆没什么区别，其实并不是这样。它施工更方便，水泥毛坯墙直接劈刮，无需刮腻子刷乳胶漆，人工时效节省1半以上，还能做出莱姆石纹理、米冻石纹理、质感漆纹理等多种艺术效果，适用面更广，室内室外、酒店民宿都可以完美打造出天然肌理感。如果感兴趣，联系我吧。